十一月九日，第二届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进入到第五天，各类展出、演示、洽谈活动等正在有条不紊地进行中。当然，这也离不开大批身挂紫色挂绳证件的进博会服务者们的辛勤努力。身穿红色外套、灰色西裤，在进博会服务者中有6311人是志愿者小叶子，而这其中有20%的志愿者曾参加过首届进博会。长三角、苏浙皖三省也来了29名志愿者，不少00后大学生也登上此次进博会的志愿服务舞台，占比达到25.9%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此次志愿者中也不乏一些洋面孔，在上海就读的留学生就加入到了此次国际志愿者的队伍。来自刚果部的杨山是东华大学建筑环境与能源专业的大二留学生。杨山对中新社记者透露，他在高中毕业后就来到中国留学，并在大学期间学会了汉语。中国在他心中就好比自己的第二故乡。对于此次能在进博会做志愿者，杨山显得很是兴奋。我叫杨山，我是来自刚果部，我是进博会志愿者，今年第一次参加进博会。我在新闻中心，资讯服务台，跟其他4位东华大学的同学一起解答大家的问题。我早上起床大概7-8点，然后11:40要集合到这里，然后我们大概9:30就要走，大概六个小时吧，大概6个小时。但是我们是轮流的，因为我很兴奋的参加进博会，所以我觉得不太累。杨山透露，为了做好志愿者工作，学校前期也给他们做了很多培训工作，包括国际礼仪、垃圾分类等内容。同样在新闻中心咨询服务台担任志愿者的还有杨山的校友，来自蒙古国的24岁姑娘贝若秋。已在上海学习3年的贝若秋，目前是东华大学化学化工专业的研二学生。据他介绍，新闻中心的大学生志愿者共提供近20余种的咨询服务，并针对现场引导、新闻宣传辅助等内容进行相关解答。在这个身份中心里面有很多工作，因为如果人们丢了东西，我们帮他们找到。还有就是他们认比如说办公室币在哪儿，然后我们就是帮他们在哪儿告诉就是这样。我们主要的工作是就是回答人们的问题，就是我们的中文有点不好，所以这个是有点困难。一起工作的中国学生们，他们很热情地帮我们，还有老师们很帮助我们，所以没有什么困难。每天空闲时间，贝若秋、杨山和小伙伴们都会反复地查看场馆的地图，加深印象，避免指错路的尴尬。而针对服务过程中所发现的问题以及后续跟进情况，他们也都会一一记录在册。通过多天在进博会的志愿者服务工作，贝若秋说自己得到了很好的学习交流机会，而杨山则已在期待再度参与进博会。我个人觉得我素质提高了，跟其他的国家的人们交流，还有中国人们交流，还有我觉得就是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机会。如果还有可能的话，我想下次还来进博会当志愿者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